我觉得其实今天对手发挥的真的很好，尤其是第一盘一下去的时候，他在接发球上面非常积极，然后在底线上面也给我很大的压力。我觉得他今天在底线的打法特别积极，所以一开始的时候我一直有点被动的在防守，然后一直没有抓到自己的节奏，然后到后来我自己可能第五局之后才开始慢慢的自己打法变得比较积极一点，然后针对他的正牌去做攻击，但就是很可惜今天没有把握住。但是我觉得今天这场比赛的张力真的蛮高的，就是虽然可能比数看起来就是两盘就结束，但是我觉得过程的内容算打得还不错，然后就是希望在接下来比赛可以再更进步，在关键的时候给了我很多的力量，然后尤其是可能就算是我在落后的时候，我还是会希望自己尽可能的可以再追回来，然后因为我知道大家来到现场就是想要看一场精彩的比赛，所以就是不到最后一分还没有结束，比赛这场比赛还没有结束，我都是会拼尽全力，然后就希望可以把自己的最好的表现呈现给大家。